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好像呢一直呢都没怎么在中午直播，但接下来可能就基本都感谢凤起凤我，但是可能接下来的话呢就比较经常的是中午直播，因为好像很快就要开始卖荔枝了，现在还没有荔枝啊。现在我也知道很多小伙伴呢都发现有人在卖了，但是我这边我还没在卖，是因为荔枝还真的不行啊。就如果正儿八经是我家的荔枝的话呢，现在是真的不行，不是说我不愿意去卖，有是有了，但还不好吃。所以很多小伙伴呢都在那问我说什么还不开始卖荔枝，还不开始卖荔枝，没有那么快，还没到时间，真的没到时间。再加上呢这段时间呢，它2天前吧，它天天都在下雨，它不可能呢说会熟的那么快，也不可能说会大个大的那么快，除非说现在不是我自己家的就有，对吧？我自己家荔枝呢，现在还不可以啊。好，感谢呢各位新进直播间的各位小伙伴们，来有新进来，咱们呢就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要跟大家唠嗑一下，主要是唠嗑一下，然后呢跟你们说一下，很多小伙伴说要带那个荔枝的一个话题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来，咱们进来了，咱们点个赞先吧，点个赞先吧。现在很多人直播卖高州荔枝都是，我不知道他们那里是哪里的话，咱们呢也不做什么评价。反正呢，我自己家的荔枝是真的不行。我前2天才给大家拍的视频才多大，才那么大，对吧？有一些快一点的也有那么大个了。再大一点的话呢，其实也有的摘了。现在真的第一批荔枝呢是可以摘，但是量它不可能多，同时它的口感呢也没有那么甜。我上年带荔枝的情况下呢，就是因为带的太急了，导致呢第一批荔枝呢它的口感都还不行，都还是有那种酸。就是甜中带有一点微酸的口感，但实际上呢，这种口感呢，它不是最好吃的。所以今年的话呢，我就不着急啊，我就等它慢慢成熟，果型大起来之后呢才有。现在你说呢，去给你一天下来呢，你别说200单了，20单我都拿不出来给你们去发。它第一批荔枝现在的确是有了，但是不可能说好吃到哪里去，就那么简单啊。它也甜，因为我昨天我家门口那一颗呢已经摘了，但是呢我不管怎么吃都好，它的个头呢，第一批的荔枝它的个头不大，再有呢就是它那个甜度呢上不去，所以呢我不会。所以呢，我是不会现在去带的啊。所以呢，各位小伙伴，其实如果真的正儿八经要等我家的荔枝，就是咱们根子这边的荔枝呢，其实大量上市还没那么快的啊，真的没有啊，真的没有。今天忍不住路边买了还不好吃，因为我知道啊。QQ 团它每天的收购价格不一样，今天我没去问，因为今天我也没卖荔枝，我没来卖荔枝，现在打了那么一点呢都不够我自己吃，对吧？这2天我就摘了一些呢给 Lisa 他们吃，给亚娜他们吃，剩下那些呢我基本都没有的卖，现在真没得卖啊！很多小伙伴都在那发私信给我说，小黑，很多小伙伴都已经开始卖荔枝了，你看几百单，我说你别说几百单了，我这里的话你找我要的话10单我都拿不出来，我去哪里找嘛，对不对？我那个山头的荔枝真的还不行。可以摘是可以摘，但是很小个，才那么一点，或者说大一点的也有脚拇指那么大了，也能吃啊，吃的话呢也能吃，但是它不好吃啊，我不好吃，我摘它干嘛呢？對不對？你冇好食嘅食嚟酸味嘅，我執佢做乜嘢呢？因為正經嘅根子嘅話嚟知咧，佢馬會講咁早嘅咧去大7得到嚟個，係啊！你講我而家開鋪賣嘅100幾10單，我同你講係馬找到7回嘅啊！魚的話呢，是因為最近沒有魚過客。我問了美國那邊，因為最近的話呢沒有魚回來，因為最近行情很差，大家都釣不到什麼魚啊。
所以基本呢都刚好呢刚好够供应那个线下的啊，线上的话呢都不够啊，对啊，线上呢都供不了那个鱼，因为最近的行情的鱼很差的啊，所以说那个荔枝的话题呢就跟大家呢说了很多遍了，我这边呢我是真的还没有啊，我家的荔枝还不行，真的还不行，不骗你们。你要说我想卖，现在想卖的话，能不能买了呢？能不能卖了呢？也能卖，但是现在的荔枝呢，它不好吃啊，真的不好吃。妃子笑什么？妃子笑目前可以摘第一批，但是目前第一批的妃子笑我都是拿去线下给他们收了就得了，让说他们给我们拉过去给他们。